为了鼓励特教学生多元创作建立自信，基隆市政府教育处在表演艺术中心演艺厅举办名为“勇敢的爱”113年度特殊教育学生美术比赛颁奖典礼，包括市政府教育处副处长徐彦立以及市议员陈冠宇都出席参加，市长谢国良更是亲自颁奖给115位得奖者，肯定大家的努力和创意，不论有没有得奖，都是独一无二的宝贝。非常佩服孩子们发挥创意，认真努力完成作品。本人也非常的感动，这么多的孩子愿意展现自我的美好，不论是否有获奖，你们都是最棒的、独一无二的宝贝。谢谢。我们办理特殊教育成果相当卓越，我们特教资源班师生达全国之先，达成1:8，5年的任务，1年达标。本市以113学年度增加26名的身障类特教教师，国小师生达成1:8，国中升为1:7，已经完全合乎特殊教育法相当规定。而且今年我们的特教教师大开缺，国中小一共招聘57名，身障合格率也提升到92%。在优化照顾方面，我们基隆市也是领先全国，甚至做到1人开班。所以我想，我们在我们特教方面的领域会继续的努力，把我们的工作做好，让家长、让学生们都在一个有爱的环境中能够长大，发挥自己的特殊才能。如同我们说的，你们每一位都是最棒的。最后一定要再给你们一个掌声，谢谢大家，你们同学们，大家加油努力，一起打造基隆成为一个有爱的城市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教育处表示，这次比赛分为特教组和关怀组，参赛作品总计有487件，经过评选选出绘画及拼贴类88件得奖作品，影片类有3组7件得奖作品，以及今年首创的电脑绘图类2件得奖作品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